美日菲领导人会议后，菲律宾总统马科斯继续在美行程，并在五角大楼与美国防长奥斯汀会晤。奥斯汀表示，美国和菲律宾的联盟较过往更强大。而在当天，美菲还罕见举行部长级的3+3会议，双方重申共同防务承诺，持续就南海问题进行炒作。 菲律宾总统马克思当地时间12号在与美防长奥斯汀的会面中表示，访问美国国防部再次确定美国和菲律宾面对共同的威胁和挑战下两国关系的力量。奥斯汀则延续总统拜登此前一天在美日菲领导人会议讲话的论调，指美国防卫菲律宾的承诺坚如磐石。 稍早前，菲律宾外长马纳罗、防长特奥多罗及国家安全顾问阿尼奥还前往美国国务院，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防长奥斯汀以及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举行少见的3+3会谈。布林肯指，这次会议显示两国日益加深合作，应付广泛问题，以及致力维护印太海域，包括南海的所谓自由开放。奥斯汀则表示，美国和菲律宾的联盟较过往更强大。We very much welcome this opportunity to pursue that cooperation, collaboration, and of course we stand with the Philippines in our ironclad defense commitments. And our commitment, as Secretary of State said just a couple of seconds ago, our commitment to our mutual defense treaty with the Philippines remains ironclad. 11号，美日菲三国领导人举行会谈，宣布强化安全合作，建立包括三边海事对话在内的新的对话机制，并在南海等问题上对华攻击抹黑、恶意中伤。而在三方会谈之前进行的美菲领导人会晤中，美国针对南海海上态势又拿美菲共同防御条约胁迫中国，宣称美菲同盟关系牢不可破。 分析指出，美菲共同防御条约是冷战产物，而中非之间有关南海领土主权与海洋管辖权的争议是两国双边问题，与美国无关。美国多次拿美菲共同防御条约说事，为菲律宾的非法主张背书，助长了菲律宾在南海投机冒进的心理，也产生了恶劣影响。美国怂恿菲律宾维修加固仁爱礁坐滩军舰，甚至还派出舰机在海上配合支持菲方，为菲律宾单方面的破坏性举动撑腰，导致中非双方曾经达成的一些共识、谅解和海上默契被打破。 中国南海研究院世界海军研究中心主任陈向淼日前就专门指出，菲律宾参议院今年2月通过所谓海洋区域法案，意味着该法案已在非国会两院获通过，只待菲总统签署生效。文章认为，菲律宾海洋区域法案酝酿已久，其根本意图是坐实南海仲裁案所被裁决，反映出菲律宾一贯奉行的扩张主义海洋战略。 陈向淼在接受深圳卫视采访时进一步表示，此次美日菲领导人会议的召开以及美日对菲提供的支持，一方面会让菲律宾更有底气去推进其海洋扩张战略，另一方面也会让菲律宾在海洋扩张上手段更加多样化，包括与美日等域外国家进行所谓联合巡航、联合资源开发等。与此同时，很重要一点是，美日菲三方的这个相关的声明，以及美日两国对菲律宾的合作，也让菲律宾在国际社会上似乎 拥有了更多对它海洋扩张战略支持的盟友，当然这是个假象。我觉得菲律宾如果说这个错判形势，或者说美国跟日本给菲律宾传递错误的信号，也会使得那么我们说这个菲律宾海上这种扩张战略，这个给地区带来的这种安全形势的影响会更加的凸显。 值得警惕的是，越来越多的小多边安全机制进入南海，甚至是直接针对南海，其带来的泛安全化影响不仅会挤压中国与有关当事国通过直接谈判磋商解决争议，中国与东盟国家共同维护南海和平稳定的政治空间，也会冲击冷战结束以来南海持续了30多年的和平稳定局面，并导致海上局势更加复杂难解。 而在美日菲小多边中，不仅有美国基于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的安全承诺，还有美日提供军事安全能力建设的援助，但最终冲锋陷阵的一定是菲律宾，进而很可能将地区国家也拉入安全冲突风险中。 陈向淼认为，菲律宾从美日菲合作中得到的利，从长远看要远远小于受到的害。首先，菲律宾是以牺牲中菲关系为代价的，这当中包括经贸、投资乃至人文领域的合作，以及海上争议的管控。其次，菲律宾此举也将自绝于东盟的安全框架，因为菲律宾加入美国主导的小多边，会挑战东盟对地区局势的主导地位，让自己成为东盟政治安全一体化的破坏者。菲律宾今天似乎得到了，但未来的话，它更多的是卷入到了
大国的竞争，它有可能甚至于说很大程度上，如果按照目前的这种路线走下去的话，它可能会成为大国竞争的牺牲品。也就是说，它作为地缘政治里面很重要的一环，第一岛链的重要一环，那么有可能卷入到大国的军事对抗，成为大国军事对抗的一个前沿阵地，成为大国军事对抗的一个炮灰，甚至于威胁到菲律宾本身国内政治的稳定的问题。事实上，美国不仅试图在海上搞一个美日菲三边小阵营，还试图在经贸领域搞一个三边小阵营。美日菲领导人在11号的会议中讨论了经济领域合作，表明美日支援菲律宾的同时，要构建不过分依赖中国的多样化供应链。马克思12号在美国出席一场新闻发布会时对此表示，他认为这对中国在菲投资不会有影响。而他在访美前的8号接受采访时还称，菲方将在各层级与中方保持对话，避免南海局势升温。对此，中国驻菲律宾使馆发言人13号表示，中方一贯致力于通过对话协商与菲方妥善管控南海分歧，并为此做出不懈努力。如果菲方真正想通过对话沟通缓和仁爱礁局势，关键是要重信守诺、遵守共识、停止挑衅。关于如何处理当前仁爱礁局势，中方提出3点立场，即菲方尽快拖走坐滩军舰，恢复仁爱礁无人无设施的原状。坐滩军舰拖走前，中方愿从人道主义出发，在事先向中方通报并经现场核查后，允许菲方实施生活物资运补。但如果菲方运送大量建材上舰，试图建设固定设施和永久哨所，中方绝不接受，将坚决依法依规予以阻拦。此前一天，中国驻菲律宾使馆发言人还针对美日菲领导人会议回应表示，近期菲方在美日等域外势力怂恿支持下，在南海不断侵权挑衅，中方不得不采取必要措施，坚决维护自身领土主权与海洋权益，奉劝菲方不要与域外势力沆瀣一气，甘做恶华棋子，最终沦为弃子。菲律宾资深媒体人黄栋兴对深圳卫视表示，马克思政府目前一面倒地服从美国的印太战略，推升南海局势。菲律宾的有识之士实际上对此感到忧虑。虽然美方一再强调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的承诺坚如磐石，但基于当中的条款实际上需要美国国会授权，所以菲律宾国内对美国信誓旦旦的承诺是有怀疑的。而且本月美菲将举行肩并肩联合军演，1万多名美军参演，日本和澳大利亚等域外国家也将以不同形式参与进来，这无疑将进一步增加南海方向上擦枪走火的风险。在此背景下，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连续表态并重申中方立场，就是不希望局势在域外国家的挑唆和介入下走到不可收拾的地步。那中国也是忍耐也是有限的，所以驻菲大使馆对小马可西最后现在的语气越来越严厉，就是要警告小马可西悬崖勒马，不要跨越那一步。如果跨越那一步，那中方可以说会采取比较激烈的反击行动。那时候遭殃的只能是菲律宾。值得注意的是，菲律宾前总统杜特尔特日前接受中国媒体采访时就表示，在南海、美军基地等问题上，如果菲律宾允许自身依附于另一国，就会将自身置于战争冲突风险之中。杜特尔特还表示，菲中之间可以尝试沟通，不一定适合我，也可以适合其他人，但我现在是唯一一个敢露面的人，因为我不怕。黄栋兴认为，当前马克思政府在菲律宾国内渲染抗中氛围的背景下，一些理性的声音实际上是被压制了。杜特尔特作为前总统，在菲律宾国内是具有较大政治影响力的人物，此时做出相关表态，一定程度可以引导更多理性的声音释放出来。那在这个时候，他能够大胆地说出这些代表菲律宾理性的声音出来，同时也是代表了菲律宾一些正义的声音嘛。那他这番言辞肯定会引起爱好和平的大部分的菲律宾人民的同感。